有一群台湾的妈妈，她没有办法得到社会的祝福，她也没有得到社会公平的对待。但是呢，她为我们的台湾社会，也正在为我们的台湾之子呢在付出和努力。而这样的妈妈不为台湾社会所肯定哈，那甚至在法治层面、在法律层面有所不公平的对待，面临更严苛的条件，未来要怎么办？失去了丈夫，这孩子要怎么办？就是我有2个小孩，一个在读幼稚园，然后一个在读1年级。就是那天下班的时候。我老公就是80岁后过世，那时候我还加班呢，晚上加班到9点了才回家，然后我听到我婆婆跟公公讲，你老公都已经在医院了，然后我心里就开始紧张，都不知道怎么回事，然后。我就赶快到医院去，就看他要怎么样。那时候我到医院看到他已经走了。就是现在还有政府规定，没有老公的时候，还要上课200个小时。就是我觉得这个就很不合理，因为我每天要上班的时候，晚上回来还要照顾小孩，吃饭、看公司、洗澡的时候，这时间不够了。就是拿着这些上课这么多，还有我们呢，越南外籍新娘。如果老公不在的时候，就是还要满5年才可以办身份证。我觉得这样就很不合理。就是我希望，我希望政府可不可以，就是改变一下，帮忙，就是我们外籍新娘能够有时间可以生活好过一点。就是在外籍配偶申请身份证的条件上就是它是适用国籍法。那在一般外籍配偶呢，它是适用第4条是特殊规划的条款那里面就是有一个部分，它是需要是中华民国国民之配偶。那只有一般的外籍配偶是符合这个条件的。那它的就是申请的条件是相对比较宽松，比如说像财力证明，在去年2008年11月取消了之后呢，他们只需要生活无虞的证明那居留的年限只要满3年。那另外就是有一个基本语言能力的那个检定就是可以选择它是要上课时数72小时，或者是测验分数要在60分以上。那但是呢，如果是像梅燕这样子，她老公过世了，然后带有小孩那还不能就是没有再婚的情况，或者是像我们有一些姐妹她们是离婚然后有小孩子的监护权，所以这边的离婚都还没有，就是包括说如果她离婚没有小孩或者是离婚她没有拿到小孩子的监护权，这2种情况都是需要出境回国的他是不能留在台湾。所以我们今天只有先针对就是在丧夫跟离婚有小孩监护权这2种就是他们能够留在台湾，那在申请身份证上比如说像财力证明的部分丧夫有小孩的他还可以比照一般外籍配偶，但是在离婚他有小孩监护权，表示他还要照顾小孩但是他却需要每年要达到42万的收入等于就他每个月
需要有34560块的收入，或者是他的动产或不动产要500万哦。这想想看，我们台湾我们自己的国人可能这个都很难达到，何况是一个单亲的新移民妈妈那在那个居留年限上一般外籍配偶3年，他们就得要5年的时间才可以开始申请。那在语言能力的鉴定上呢，他们从72小时要变成200个小时，等于是一般外籍配偶的2.8倍。那在测验分数上呢，也要比一般的外籍配偶高就是他测验得要70分他才能够合格，才符合这个申请的要件。那所以我们是觉得说在这2个部分，就是说政府没有能够帮我们的这些单亲的新移民妈妈拉他们一把还对他们就是在伤口上撒盐，就是对他们并没有任何帮助，但是却又定了一些特别严苛的条件，让他们在取得身份证上是相对于更困难的那所以我们觉得说，在这个部分是希望我们的诉求是觉得，第一个是希望内政部他们可以回去提一个国基法的修法版本希望是把第4条特殊规划的这个部分，把单亲的新移民妈妈列入那送到立法院来，那我相信委员也会帮忙就是让我们这些新移民妈妈不要再受到这些条件的限制那另外就是我觉得在修法当然是一个漫长的过程，那在这个修法的还没通过的期间，我们觉得说有一个内政部自己就可以先处理的部分就是在基本语言能力测验的这个部分就是这其实只是他们内部的行政命令，那其实他们可以做一些修正，就可以立刻帮忙到这些辛苦的妈妈。那所以我们希望说今天这个记者会就是内政部的官员可以听到我们的心声。针对我们国际法里面的规定确实我要先讲一个法律上面的事实，就是说外籍配偶他来台湾之后，因为丧偶跟离婚，他的身份确实就会回归到一般所谓外籍人士。可是我们在民国92年的时候，针对这些外籍配偶，他丧夫，然后育有子女，同时未再婚的部分，我们用行政函释的部分，能够让他比照我们一般规划的财力证明的部分，能够比照一般外籍配偶来降低这样的一个门槛。然后今天这样的一个记者会，我想我们还是有很多努力的一个空间我想刚刚委员所指示的，就是说我们那个基本语言能力跟权利义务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常识的一个认定标准，这个部分我们再来努力看看。但是我还是要强调，就是说我们今天这样的一个基本语言能力跟国民权利义务的基本常识它基本上是它绝对不是一个门槛来限制我们这些外籍配偶规划取得我们的国籍。它应该是说，希望你能够从这样的一个课程跟测试里面学习到自己怎么样去保障自己本身的一个权益，更加能够融入到我们台湾这样的一个社会，这是我们的一个初衷。那至于分数的部分，我想我们来斟酌。但是我想说，我们这样的一个基本常识的一个认定标准，它的基本用意绝对是要保障我们外籍配偶的一个权益。但是就是说，这种说法，科长可能是一种不食人间烟火的说法。你可能没有碰过那种真的是心力交瘁，一天工作15个小时，可能连睡觉都没有，又要家务劳动养小孩，然后又要出去外面工作。今天的母亲节，她是既是母亲又是父亲，她是一个她又是我们台湾之子的母亲，但是她又是把她当成是一个外国人，所以这样的状况，我们需要的是是需要政府的照顾，而不是你说要期待他们怎么样，那你期待他们怎么样？你要给他们一个优渥的条件和环境，你要去塑造那个东西出来啊。